Hello， 我是梅子。金桔浑身都是宝，润肺止咳是有一定的疗效的，而且如果你吃对了金桔，还能预防口臭哦。看一下新鲜到货的金桔，我刚开始打开的时候以为它装的是板栗，像我们在大街上买的板栗的包装啊。看一下里面总共是有5袋子，现在我找一个筐把它们全部都倒出来。装不下了，我要再装一筐。比较一下它的大小，这个是大的，这个是小的，然后这个还有一点轻。说实话，它的外观不是太好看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我现在去洗一下尝一下。蛮甜的呀，我根本没有抱希望，没想到它非常甜。不知道你们吃金桔有没有吃到过这种情况，就是那种很麻的口感，吃完以后，哎呀那个舌头说不出来的感觉，这个是没有呀。里面汁水还蛮多的，我感觉比我们在超市里面买的那个普通的金桔好吃，因为甜。它这个味道非常好，我很满意，没有酸，只有甜，特别好，而且越大汁水越多。只有一点我不是太满意，就是它的大小个头不是太均匀。对于这种小的，我也有办法把它消耗掉，因为今天我要和你们分享的是金桔酱。金桔酱的好处多多，润肺止咳，而且特别适合这个季节喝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做法。清水中加入食盐，把金桔放进去，用手搓洗，然后再把上面的蒂去掉，再切成小块状，大小可以随意。金桔里面的籽建议大家不要去掉，因为它含有丰富的微量元素。你也不用担心它苦，因为放糖很多，所以几乎是喝不出来的。我用的是这种黄冰糖，那如果你没有，可以用白砂糖代替，但是我还是建议你们用冰糖。隔着袋子把冰糖敲碎，然后把冰糖碎倒进金桔里面，搅拌均匀。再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入冰箱里面冷藏15个小时。OK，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金桔已经腌制好了。那由于金桔的特殊性呢，所以它腌出来的水是很少的。我们需要在里面加入一点点的清水，然后再把它搅拌均匀。现在我们把金桔转移到小锅中，开很小很小的火，慢慢的熬，要用勺子去搅拌它，防止粘锅，熬至浓稠就可以了。来和你们分享一下我用的密封罐，因为最近很多小伙伴问它，那我用的是乐扣家的，当时买的是3个一组，2个在用，这个是新的。选择密封罐，第一，密封性肯定要好，第二就是它的材质是一定要安全的。那乐扣这个品牌是很多年了，而且我一直在用，觉得非常不错，所以推荐给你们。现在把蜂蜜挤入金桔酱里面，搅拌均匀，就可以装入消过毒的密封罐里面了。颜色是不是特别漂亮？我先来冲泡一杯金桔水，哇，颜值也是这么高耶！我来尝一下。这个甜度是刚刚好的，并不是那种甜的发腻的味道，关键是自己做的非常非常健康，而且早上起床我觉得来一杯也非常非常不错。还有如果家里面有那种小孩子容易咳嗽嘛，或者是有痰的那种小朋友，你可以让他喝这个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这个做好的你就把它放入冰箱里面冷藏，然后中间不要让它见油，也不要让它见水。通俗一点说，就是找一个干净的勺子去挖就可以了。那么今天的美食分享到此结束，我是梅子。如果你们有想吃的、想学的，或者有什么好玩的厨房神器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还有喜欢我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